部有交代，泥土是故乡的芬芳，因为它的味道是永远不会变的，仿佛在诉说着，当你累了、失意的时候，家是永远的避风港。对于长期身处在外的异乡游子来说，那也许是最弥足珍贵的感觉吧。美浓一个传统的客家小镇，有着我们客家人的豪迈热情，却也有着一段密不可分的执着往事。我对开始的时间，我都会强调美浓窑。我对台北的市里的出家的时间，我调出来，对你别行嘛调美浓窑，同埋个人以为我涂成美浓糕啊，那个美浓糕的窑啊，都改上枪咩，好，大家都一个误解嘅啦哈。所以我但系希望讲啊，将美浓窑正式带进我嘅故乡美浓来发展，来成就一个事业。对美浓啊，爱开陶器厂啊，系呢挺困难，因为呢开个陶器厂。以前我有几多嘅协力厂，买材料、买人天，一啲全部都係冇咁容易嘅，所以我哋咧每項東西都要去台北人工買，所以可以想象一下呢個當然困難嘅事情。在按困難嘅環境之中啊，我哋做過來，所以一個10多年來，當美濃油條做嘅時間呢，就帶俾美濃一個貴態嘅。一个觸擊，所以呢，我都將美濃窑帶在美濃來發展。泥土可以是驚奇的，家鄉可以是最美的。本着我們客家人的精神，朱老師一次又一次地帶領着我們進入陶壁藝術的創作，驚奇中無法言語，所體會的是一種雄渾與曠美的感覺，更是這塊土地上的另一種新文化。我哋身為一個藝術家哈。我哋要有嘅高態度、大量嘅觀念，我哋不能因為講啊，有嘅時候，有一些人嘅不良嘅行為、不應該嘅行動，影響到一個整個環境嘅時候，我哋都嚟講啊，病氣我哋做唔得嘅，所以我哋不管環境再樣嘅惡劣，樣嘅唔順，我哋相同。一定要堅持去做，根本日國力強，聽本日再做。也許有夢最美，倒不如說它是客家人的逐夢開始。望着它的誕生，聳立在那1年、2年、10年，甚至幾個世紀，看着人來人往、世代的變遷，我想那是美濃窑的堅持，更是我們客家人的驕傲。就像站在自己的土地上。大聲地告訴來自地球上四面八方的朋友們，我是獨一無二的。我哋古嚟美濃窑發展嘅窑業嘛，我哋最主要所做嘅作品呢，係呢陶壁工匠藝術。做咗10多年嚟嘅陶壁藝術，我哋將台灣從過去完全真空、完全冇嘅一個藝術。我哋發展到今日，我哋唔單將推台灣一個地方，我哋一來做嗰度嘅陶壁工藝術，更重要嘅，我哋將我哋聽所做嘅藝術傳到外國去，幫嗰度外國人了解我哋台灣嘅藝術家，我哋用嘅來打拼，用嘅來委託，來能夠。表現我哋嘅鄉土嘅文化藝術嚟做表現。不過當然我哋即個也期待講啊，有更好嘅環境，有更好嘅條件，可以幫我哋藝術家嚟發展，也係幫我哋所期待嘅。如此的用心經營，讓美濃窑從無到有，而有了北鶯歌、南美濃的雅號。當我們問到如果有機會重來，朱老師是否願意再一次選擇陶壁公共藝術這條路時，看着朱老師充滿着笑容的臉龐，像是在說着，我一生人都唔會後悔。